整容的女星都在 TVB 追了，七大现役花旦的童颜照跟现在一模一样，不信你看。很多人说现在的明星几乎清一色都整容，就算没有最低限度也有微整，大家都长得很漂亮，却美得很一致。但作为看了港剧多年的资深剧迷，我可以很负责任地告诉你，走过50周年风雨的 TVB， 99%的当家花旦都基本不整容。一是因为做生活类电视剧的，更多需要的是接地气。非要整成那些国际范、高贵的韩范、日范什么的，这完全不符合港剧要的调调。不信你自己可以来看看，今天我来盘点下 TVB 现役的七大花旦，看他童年照片就知道了，这个基本是骗不了人的哦。TVB 公认亮亮花旦毕嘉欣，笑起来眯眯的眼睛很可爱的，但他就是吃可爱长大的啦，小时候脸和眼睛就是长这样的。在加拿大温哥华长大的陈凯琳， TVB 新晋当家花旦，就有一副混血气质的面孔，苹果肌比较突出，五官也长得比较立体，很容易被人说是整过的。然后呢，小时候的照片就已经打网友的脸了。同时 TVB 新晋花旦的蔡思贝，小时候长得特别稚嫩，长大后一种天然的成熟感，不添加怎么人工的东西，接地气的港剧女神就是这样来的。小时候的 TVB 花旦黄世文就是比较土气的那种了，但从这一张小时候的笑脸可以看出，黄志文现在出演那些气质女神的港剧很正常，天生就这样。 TVB 人气姐姐沈卓莹虽然不是力捧的花旦，但人气一直都有，天生就是个姐姐样。日前她自己曝光了童年照，原来小时候就是美美的了。唐诗咏也是和妈妈合照的童年照了，眉宇间就有一种温柔，长大后完全张开了。只可惜这么好的女人没几个人懂得珍惜，有绝世好女友支撑啊。去年凭借同盟人气暴涨的新花旦姚子玲，也是童年的面貌气质决定了现在的女神范。嗯，好想抱回家，超喜欢姚子玲的。有空啊，我再盘点下过去胡定欣、钟嘉欣、杨怡、佘诗曼这些已经离巢了的前当家花旦照片，让你知道港剧女星就是纯天然接地气的。